今天就帶大家到清遠這個被譽為廣州後花園的飛來峽，坐住船在北江小三峽，沉浸式感受這裏的山水詩意，兩岸的青山對峙，林木蔥濃，就仿佛一幅天然的山水畫，慢慢在你面前展開。船慢慢行，風輕輕吹，連呼吸都變得輕鬆了。群山不是高不可攀的山峰，而是溫柔地環繞住江面，就好似大自然為北江度身訂造的畫卡。如果你想遠離市區，這地方是值得一遊的好去處。